大家好，欢迎收看9月7日公视台记台 AM 新闻，我是陈怡真。咱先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洪台海葵等咧加向台湾，预告会伫10月东部30日内。花莲宣布明仔载停班停课，明仔暗洪台中心可能就会停落。南投竹山的水龙水厂园区有游客去互虎头芳顶着，拢总21个人受伤，家在送病院，平安无代志。新加坡举办12年来头一场总统大选，落尾是前副总理尚达曼摕到70%的票声，顺利选调。新闻一开始，先来关心洪台海葵等咧加向台湾。这几天疫情的路线是愈来愈向南，影响的范围嘛变大。预告洪台会伫10月东部30日内。花莲是已经宣布明仔载停班停课1日。若台东县发布公告，讲民众若走去管制水域或者是岸边，上当会罚25万。海边啊天气袂歹，不少游客伫咧散步放松筋骨。虽然台东海滨公园风险并不大，也不落雨，也毋过海水真悬，一直伫景区巡逻，确保民众安全。都不怕台风哦，这里看起来很安全。海葵风台渐渐靠近台湾，台东来回南苏甲绿岛的客轮全部停航。护工期间也会当看到真侪渔船入港避风。这风台安尼继续来，真正这渔民是个保护好啊，无咱的生产工具这财产呢。工作人员真细致搬运拆落来的摩轮车厢，为伫花莲海洋公园同款应用风台进行风台措施，拆落部分的摩天轮车厢。有点失望，有点可惜这样。今天天气其实还不错。不会，因为它还有蛮多的，像我早上有去美人鱼，然后海豚、海狮。在上半部的6节车厢再做拆除，然后做一些间隔，那降低设备的损坏的可能性。我们目前预估这一周因为台风的关系，减少的客人可能约莫在6到7成左右。虽然花莲还未变天，也毋过自下昼开始，就有先退离住伫山边的住户。天气还蛮好，但是我要等那个司机回来弄好，我关一关。明天礼拜日放假嘛，我就会去我儿子那边的。这次直扑花东后，我想可能风雨会非常的大后，那我们这个部分会强制的来，因为这个是攸关人命。当时金江会规不少游客拢会前往赤谷山甲立十石山赏花。警方也去山顶看到，下昼5点过了后，会强制予游客落山，避免暗时啊风雨变大了后，会带来安全上的顾虑。记者综合报道。针对这洪台海葵，目前已经发布海上甲陆上警报。预告明仔透早，暴风科啊就会卡到花莲甲台东。明仔载暗时，洪台中心可能就会停落。等到8日透早，洪台出海了后，伊的速度可能会放慢。这个洪台影响台湾的时间，恐惊会变长。前细里甲树枝顶面套地啊油啊紧办落来，原本中秋节油啊会大销，不过即阵却是风台来啊，农民拢真注意。今仔来办差不多50个，是，采收量差不多2万斤。中度风台海葵伫北军过去几点钟，强度去小可增强，暴风科也扩大情形。伊的中心来到牛兰皮东方海面上，离台湾大约450公里的所在，继续向西来移动。陆上警戒范围已经包含华东地区，也有西半部地区的云林以南到恒春半岛。估计伫礼拜透早，暴风科就会卡到陆地。预计它的中心可能在明天的傍晚或晚间会进入到我们台湾的陆地。到了明天的中午过后，在花东地区要严防整个台风核心区域附近所带来的非常强烈的风势。24小时内，较方面的宜兰花莲台东地区将是如雨上最所在。宜兰花莲山区累积雨量可能来到340毫米，而台东平地累积雨量也可能来到300毫米。专家分析，海葵风台随大气压大海顶东路径有变数，历史上找无任何一个路径相款的风台，还特别注意风台停留探过台湾涉海了后，可能滞留，影响台湾的时间会久长。周2、周3，它就有可能在台湾海峡南部到中国大陆沿海这一带去做一个滞留打转的动作。但如果它今天滞留的位置是比较靠近台湾的话，那台湾南部跟东半部的风雨就会持续性的至少2-3天。对着国外有无资料显示，风台可能2摆登陆台湾，分析师认为讲机会是相对较细，要注意礼拜开始随着暴风科卡到陆地，宜兰花莲台东风雨拢会明显的剧烈。而风台登陆了后，结果被破坏，而且欠缺导引的气流，后续滞留位置会决定西半部落雨状况，一定要随时注意上新的资讯。记者综合报道。这风台海葵可能会成做4年来头一粒扫入台湾的风台。
垦丁国家公园今仔透早甲海沙埔拢封起来，小琉球的船帮嘛拢停驶。那高雄预防性撤离山区的居民，高雄市府是强调讲，发布风台警报了后，民众若阁走去山顶甲海边佚佗，就会直接开单处罚。沙埔由防守线国家告示牌提起，风台警报期间沙埔封闭。垦丁国家公园因应海葵海上风台警报已经发布，拜来早起8点半了后，封闭合来各沙埔、龙溪甲淡金山也同时关起来。拜来下昼，小琉球海洋渐渐啊增强，游客也真少，因为连续2礼拜拢有风台报道，未少游客取消行程。有水上活动业者就讲，已经连续7天无带游客。真的是对我们影响蛮大的啦，而且这个天气也会造成西南气流，会让岛上很多水上活动都没办法正常营运。水上活动停止，航班也互拍乱。屏东来回小琉球的航班，进前因为苏拉风台停航，才伫拜六正常行驶1天，佮拄到海葵风台，网络风向伤大有危险。礼拜2后礼拜1佮停航2天，等于是1礼拜内停航2摆，退票率也达到7成。明后2天台风影响比较大，所以明后2天是停航，所以退票率大概占7成左右。高雄也伫暴风圈内，市府有告风台期间，高雄的总雨量恐惊达到700毫米，但天气好加派电力，青高啊也针对山区土石流警戒区域，有风性撤离有新的婚礼人管家等居民。从500毫米会增加到700毫米所以相关的在山区的这个土石流的警戒区域呢，那我们已经开始采取预防性的撤离。但基麦指出，海葵对高雄影响恐惊比前几个风台严重，市府也宣布，若是风台警报发布，民众也有入山参考海边禁止停留的区域渗水的现象，都会直接开罚。那风台价是会以拜六暗上新的气象预报来决定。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院长陈建仁今仔日去视察新北瑞丰的圆山分水道，避免家人河水下袂离，上北做大水。不过风台要来啊，今仔中昼家人要是有人走去看海影，出门踅街的人嘛袂少。中度风台海葵影响台湾，为着确保袂做大水，行政院长陈建仁参经济部长王美花今日早时视察预防大台北地区淹水的圆山分洪道。基隆河是我们淡水河的水系当中的3大支流之一，而且它都是高度开发，所以一旦淹水的时候，那影响的国计民生是相当的大。风台的威胁会愈来愈明显，陈建仁呼吁民众无代志莫出门，但是来到家人的海边啊，所有民众伫咧看海影。越晚会风浪会越大吧？阮家人看看，就要登去饭店啊。海影呛到海岸上喷起来的水比人更较悬，看起来是介惊人。不过也是有民众欢喜咧翕相。街路转到家人庙口夜市，虽然风台就要来，但是踅街的人丁要是叉。少一点点而已的，因为今天还是天气还是蛮好的所以无讲话差跟大一样。因为店租很贵，对，所以还是要做生意。为着拼生活，日头也是爱做，但是风台海葵挖近，因暗到明仔早起风雨上大，民众也是爱加注意。记者郭谢桂林新北家人报道。交通部邀请日本的专家来轰炸代替德鲁古事故的车厢，想袂到受难者家属的发言人王美君伫现场找到一块头骨，检视人员重新勘查了后，拢总找到18片骨头、2起喙齿，佮有94件受难者的私人物品。家属批评连这运安会网站写的死伤人数嘛毋对，实在是伤过含糊。警警社会泰勒国号事故计881天，泰勒国号罹难者家属团体发言人王美君最近陪同交通部甲日本的铁道专家查看泰勒国号事故车厢时，今年意外发现一块头壳骨。这促使铁路警察初一搁再重新勘验修正受损严重的第7节甲第8节事故车厢。仔细的一个搜查那发现有疑似这个遗骸的碎片是17片，跟连同前天发现的疑似头盖骨总共是18片，及牙齿2颗。勘验的结果，总共找到18片疑似是头盖骨的遗骸，加2支喙齿，这拢送到法务部法医研究所进行 DNA 型别的鉴定。另外，毋是车厢内底物件，包含罹难者的手机皮包、衫裤，甲一台大型的电动大步车这私人的用品，总共有94件，受代替进行公开招领，互罹难者家属领回去。
行政院副院长陈文灿讲，这是无应该出现的状况，包含台铁局、运安会拢应该彻底来调查。只是离事故拢过2年外，毋若头壳过，即阵才被发现。看一下泰鲁阁号事故纪念碑，碑面写受伤人数是309人，也过点开运安会官方网站调查报告，受伤人数依然维持伫213人无更新。然后泰鲁阁号罹难者家属团体发言人王美君是无法度接受。他们的感受是什么？为什么数字会是这样？然后你们这些公部门都不在意吗？2年多了，真的好好的检视一下，到底哪里有错误？请他们都一一的更正。王美君讲，政府已经向行政院反映，无论是交通部、运安会、甲台铁，拢必须要更新事故受伤的人数，才袂互家属毋知免怎来承受。另外，对着当时看到遗骸，只是想要协助罹难者好登记厝的入土为安。记者综合报道。即马热人到秋天是虎头蜂活动生团时间。南投竹山的瑞龙水枪园区，早起有游客去互虎头蜂叮着，拢总21个人着送上病院。加在敢若几个头戆，其他拢平安无代志。头壳绑好势了后，佮用塑料固定，互虎头蜂叮着民众送医了后接受治疗。好加在大部分状况拢稳定。这嘛定着，这嘛定着，啊，这个嘛小可，这较小可无顾啦，啊，就较严重顾安尼。来自南部的员工旅游团去南投竹山省伫瑞龙水枪园区，互虎头蜂攻击。南投县消防局协部赶到现场协助，将19个受伤的人送医。另外，还有2个人是家己就医，其中1个人有头型的过敏反应，慢留院观察。是呈现局部的过敏反应啊哈，那患者的生命征象都稳定，那我们就给予抗组织胺跟类固醇这个注射。受伤游客讲，欣赏水枪了后，突然发现身边有虎头蜂光机闪，也毋过游玩有团员防定伤。南投县政府表示，园方逐工拢有例行巡检，进前无发现有蜂收，会要求园区到现场满毒，佮暂时休园管制。那现在的话是虎头蜂最多的一个季节，那我们在这一边也特别要呼吁游客上山踏青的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消防局呼吁，大天到秋天是虎头蜂出入的季节，民众就算爱避免喷芳水，也莫穿伤过衫。若发现孙猴蜂伫附近咧踅，会当先停止卖叮当，佮慢慢退回原路，降低防攻击的几率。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内天狗节疫情，台北今仔日是增加1例，新北2例，这3个人拢有去过台南，目前双北累计有13个病例。若台南天狗节疫情滚价。防疫人员咧除药啊消毒的时，厝主煞举机啊要共扑。警方接到通报，是紧甲这个厝主押去病院。警消人员甲这10个人铐起来，并且送上探家，由救护车送往病院强制就医。因为初一下晡3点外，台南市防疫人员正伫执行室内喷药啊防治天狗热时，这厝主向扪摕机啊要来害这个防疫人员。警方接报了后，加派人力才甲伊制服。那他妈妈进去跟他说明之后。他可能就情绪又不稳了，对，然后就有拿着就是武器要出来攻击我们，严格的谴责暴力行为哈。那我们还是呼吁除了乡亲配合以外，我们相关的防疫工作人员以安全为第一优先。执行完清除才伫进行，因为本土天狗热疫情是继续一直清关，毋那局限伫南部也拖到北部来。台北市初二新增加1个本土天狗热的病例，个案是60多岁男性，北去台南。新北市又新增加2例天狗热病例，2人也北去台南旅游。卫生局已经到个案徛过社区大户内，详细喷药啊，也有消毒这帮糖。请民众务必要配合政府的防治措施，如果有拒绝喷药者，将依传染病防治法处以新台币6万到30万罚款。即阵新北市本土天狗热总计已经有7例，台北市有6例。卫生局呼吁各级学校陆续开学，教职员甲学生若是有发烧、头壳痛、目孔痛，抑个出毛这症状时，一定要赶紧互医生看。医疗院所也提高警觉，适时使用天狗热快速检查剂来辅助诊断，方便卫生单位采取有效防治的做法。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际消息，新加坡初一举办12年来头一场总统大选，落尾是唯一一个少数族群背景、投入政治22年的前副总理尚达曼，摕到7成的票声选调，赢甲真水气。新加坡的大阪流浪市场甲美食中心，初一暗时100几百名尚达曼的支持者，真侪人摕伊的竞选票纸，甲代表好运甲热烈的往来。
暗时10点，选举局公布中央计票结果，尚达曼得到7成破纪录的得票率消息揭出，支持者大家拢真欢喜。10点30分，尚达曼甲伊有日本甲华人血统的家后郑伊藤木出现伫美食中心，现场随即响起热烈的鼓声，也佫有一个欢呼声，大家拢真欢喜。I pledge, and it will be my duty, to use the roles and responsibilities of the President to advance this future of optimism and solidarity among Singaporeans. 新加坡对1993年推行总统民选制度到即阵只有2摆投票选出总统，其他3届拢有唯一一位合格候选人直接当选。这摆是对2011年以来头一摆进行总统选举投票。3位候选人内底，印度的尚达曼是唯一少数族裔背景，其他2位竞争对手。新加坡保险合作社集中银行前总裁陈庆亮，也有新加坡政府投资公司前首席投资官黄国雄拢是华裔。也毋过因2个人的得票率只有14%，也有16%。连续执政人民行动党现年66岁尚达曼，原本是国际间真受到尊敬的金融专家，捌出任 IMFC 国际货币甲金融委员会主席，多摆互国际财经媒体选为年度风云的人物。2001年投入政坛，做过教育部长、财政部长、副总理、国务资政。伊温文优雅，讲话适当，真有聪明才智。一直以来拢是新加坡上受到欢迎的政治领袖之一。总统一职伫新加坡是代表性的国家元首，无实权，甚至对公共事务也无多发布谈话。真侪新加坡人原本希望尚达曼诚侪掌握实权的总理。过去的民调显示，尚达曼是李显龙落台了后的第一继任人选。过去几摆选举，尚达曼选区开出的票数也只是小可输李显龙。公视新闻王慧文连译。咱台湾家己做的头一粒气象卫星“lar风者”7月去到南美洲的圭亚那，按算10月初5发射启动任务。按照国际继续伫太空领域竞争，联合国的工作小组讨论讲要预防研发太空武器，不过罗西亚是投反对票，这会议尾手是无达成共识。今年7月，台湾头一粒家己制作的气象卫星“lar风者”伫国界祝福声中3往发射圭亚那。国科会伫初一宣布，“lar风者”有计10月初5在安利亚的尾甲火箭来升空。猎风者卫星搭载了台湾自行研发的全球导航卫星系统。就伫台湾准备发射卫星投入气象观测研究任务同时，国际间的太空竞赛继续进展。联合国为了减少太空武器化威胁，对2020年开始召开工作小组的会议。原本初一的做出结论，提交到联合国大会，也毋过最终依然是破局。В документе не была четко обозначена и нацеленность концепции ответственного поведения в космосе на решение задач ПГВК. Основной акцент был сделан совсем на другом, а именно на борьбе с космическим мусором. 我国投下反对票，认为国际间对着太空中负责任行为的概念存在分歧点。伊拢中国这国家是表示支持。另外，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主张禁止测试特性式的反卫星武器，避免军备竞赛甲伤侪太空本数。也毋过，这种武器也是中俄现阶段上需要发展的项目。Moreover, we took an interim step at the United Nations to address the urgent threat of destructive direct-ascent anti-satellite missile tests, and we thank states for their support in this effort. 俄方提出反对了后，除了代表工作小组未向联合国大会发布正式的报告以外，也代表国际间对着太空军事化也未有共识，也未出现任何有效力的国际规范。记者综合报道。电影《哈利波特》伫全世界拢真出名。英国伦敦的国王十字车头伫霍格华兹的返校节，比照电影的情景，伫快车为9个3/4月台发车，成几若百影迷来参加。3, 2, 1 The Hogwarts Express is now departing from platform 9 3/4. 女作家这个罗琳的小说《哈利波特》创作出来9月初1的魔法学校等于学校日子，即阵已经正做英国新学年开始进行。伦敦国王12车站的年度盛会，就连月台大厅的列车是刻表拢会真配合来出现霍格华兹特快车，早点准时出发的资讯。知影也未一个看就知，若是唔知影的人，真正家己去当真，那呢就真实太歹看咯。
Wow, that was incredible. We've just literally reached the moment where the Hogwarts Express leaves King's Cross. It's huge, it's amazing. It's where magic and literature meets real life. It's brilliant.即天拄拄到铁路路工，为着争取更加好的薪水福利进行大罢工，袂少路线列车拢被取消。杨国讲，十二车站也是集合军啊罢名，规身躯全套的魔法制服打扮齐全，市中的哈利波特影迷。活动的现场，这10个人对女朋友归来求婚，也引起群众热烈的欢呼。广视新闻王慧本编译。台南连续5档举办台语季活动，今年的主题是台语当着时。唔但有台语词雅、戏剧、音乐会，今年佮结合金甘蔗影展有电影放送，唔嘛大家在母语的环境，偌久都自然开嘴讲台语。当带囡仔用轻松趣味的方式唱旗舞歌，台南台语会今年举办第5档，邀请20个单位来摆搭，除了用台文做牌仔，小解单位的特色，嘛甲民众认捌台语旗宝。另外，人客来买物件，因嘛拢专程用母语，就是要互民众哪识词啊，哪学习。用甲囡仔讲台语，嘿，虽然讲甲无啥练转啦，但是都是尽量讲。台语是有文字的，台语文字会当用足轻松的方式，会当用唱歌的方式，就会当甲唱出来。我想要甲这个语言遮水的文化传落去。博局指出，台南台语会是全国头一个以语言文化的基本活动，今年以台语当着是做主题，结合音乐、戏剧、电影这的事件元素来推广台语文化，持续打造真正式的母语环境，主要要互不同年龄层的人开嘴讲母语，感受语言基本的比例。透过这个主题，能够吸引更多的咱这些少年人能够一起来讲台语，然后参加这些活动。文化局表示，年纪愈加，台语使用的比例有产生短暂，连续3礼拜办台语活动，马上金甘蔗影展结合。伫全面戏院，拢总有超过50场的舞台演出，甲电影播送，因希望会使恢复大家讲台语、加噗噗的气氛，甲祖先留落来语言，世世代代流传落去。记者新闻台南采访报道。来看新竹县的公共图书馆举办阅读推广的活动，鼓励父母花时间陪囡仔，做伙读红仔册，增加互动，互囡仔自细汉就开始培养阅读的好习惯。小矮人变巨人。囡仔对着音乐参老师跳悬跳街，现场有真侪适合囡仔读的红仔册。来到图书馆，买当看到不少家长陪囡仔做伙来看册。小朋友从小开始看书，就他自己也会很喜欢去拿书过来给我念给他听，音乐啦、故事啦，或者是自己来讲给他听，因为我觉得这样子对他脑力的激发还蛮有用的。爸爸妈妈会念故事给你听吗？会。你喜欢跟爸爸妈妈一起听故事吗？喜欢。文化局指出，2岁到5岁之间的囡仔是上重要的启蒙时期，若是父母会当陪囡仔做伙阅读。互囡仔自细汉就感受到看册优点，对囡仔未来发展有正大的帮助。那阅读呢，可以丰富他们无论是他们的知识还是他们的心灵陪伴着他们一起逐步的成长。也希望能够借此推动亲子阅读。另外，主办单位讲，只要是新竹县民，而且厝内有106年以后出世的幼囡仔，在县内图书馆完成借满3本册，还有好礼会使领。希望透过活动，让囡仔培养好的阅读习惯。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天气无你知，风台海柜特别加入台湾，目前花莲甲台东拢已经宣布明仔载要停班停课，且各地头民众嘛拢爱注意防灾。做伙来关心明仔载各地头温度。北部地区27度到32度。中部地区26度到33度，南部地区25度到32度，东部地区26度到29度，华岛地区26度到34度。各有未来3天的天气。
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稍等呢，请继续收看《青春咱的梦》，我是陈怡晶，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